大家好，我是冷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冷军，一个会让你耳朵怀孕的电影解说。今天为大家推荐一部剧情片《晨曦中的女孩》。影片讲述的是一个发生在20世纪初加拿大的一个村庄里虐童的故事。盖格农的妻子玛丽生下了他们的第二个女儿阿罗尔。女孩成长在一个欢乐幸福的家庭里，但后来她妈妈因肺结核死去，很快她爸爸拜倒在美丽的继母裙下，决定再婚。然而继母一向都是大家理想中的恶毒的样子。在小女孩阿罗尔死后，验尸官发现她死于血液中毒，而罪魁祸首正是对她长期施予虐待的继母。故事一开始就是一副宁静幸福的场面，母亲带着小女孩阿罗尔去教堂祈祷，和她讲了许多神话故事。那时候母亲还没有患病，父亲带回了一面镜子，对正在分花的女孩说，你是我的阳光。然而一切幸福都在阿罗尔一家去看望父亲的表妹时慢慢瓦解。这个时候表妹的丈夫还没有死，但是身体很差。在父亲表妹家中，玛丽发现了一个被关在畜产棚里的小男孩，于是询问表妹原因，但是女人却扯了个很敷衍的理由打发了玛丽，说她被臭鼬咬了，必须关在里面，况且她也喜欢。车在快靠近他时停住了。回到家后，还被焦急等待的父亲狠狠揍了一顿。女孩每一次的哭喊虽然引起邻居的同情，但是他们无力插手，于是就告诉了神父，神父却置若罔闻，最后求助了法制官。当法制官询问女孩身上的伤是哪来的时候，阿罗尔由于受继母威胁，只好撒谎说是和邻居的孩子打闹时造成的。由此阿罗尔能够在医院里得到一丝自由。可是出院后折磨还在继续，继母诬陷阿罗尔偷东西，父亲不分青红皂白就打了他一顿。之后继母的施虐行为一发不可收拾，用带钉子的破冰棍打他，用烫红的烙铁印在女孩身上，而他的父亲仅仅是和继母吵了几句便没了动静。在阿罗尔最后一次被毒，法制官赶了过去，可是那时候女孩已经奄奄一息，毫无生气了，最终也没有挺过去。最后神父在阿罗尔死后检查了他的身体，因愧疚选择自杀。父亲与继母被捕后，父亲被判终身监禁，却在五年以后因为表现良好被放出。继母一开始被判绞刑，却因群众压力被判终身监禁。在15年以后，他因病出狱，数月之后死于癌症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。这部电影叫《晨曦中的女孩》，各位再见。